天只讲四节，不对，五节，50章22节到26，最后几节全是几节，因为上次没有讲完，就差这一点点。那上次没有时间了，那我们就是这一章，就是这个第164页最后一页，就这么几节，没什么，其他我们就开始复习了。我们要讲说，我们要复习一个月，把今天呢复习到3月底就结束了。我们的创世纪的这个植物学结束了。 OK， 那我们看这最后几章。我们上次看到是雅各的在死在埃及，然后埋在那个迦南地，他回到他的老爸爸家那个坟墓埋在那里头去了。他们整个以色列人，他们以色列的最高级的人全到那边去，在那边哭哀哭。然后呢，结束以后呢，他的兄弟呢很害怕，对不对？我们说我们要重新商讨我们的关系。然后约瑟说：“你不要紧张，我用神的眼光来解释你的作为。你要害我，可是神用来救我们，因此我用神的眼光来解决来看你们的作为，因此我继续支持你们，继续保护你们，不要担心。”那最后一段呢，就是约瑟的过世。约瑟和他父亲的眷属都住在埃及。约瑟活了110年，10岁。约瑟得见了法莲第三代的以法莲，对不起，得见以法莲第三代的子孙马拿西的孙子马。是儿子，说实在，马基的儿子也养在约瑟的妻上。约瑟对他兄弟们说：“我要死了啊！但神必定看顾你们，领你们从这地上出去，从地上去，到他启示所应许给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之地。”约瑟叫以色列的子孙启示说：“神必定看顾你们，你们要把我的骸骨，是不是从这里搬上去？”约瑟死了，正110岁。神用香料将他熏了，这熏不是 smoke 啊？是 smoke。OK， 把他收建在棺材里，停在埃及。OK， 这就是创世纪的结束。Okay， 那下面你看到出埃及的时候，就是这多少人去了，就在那边一下变成多少，就变400年后的故事了。OK， 我说这个故事，下一本书的故事要等很久。那我们这段经文，约瑟父亲的眷属就住在埃及，等于说原来是来是为了那个旱灾，最后就留下来了。那已经很容易了解，你有埃及那边有一个首相把你撑腰，你为什么跑去迦南地区那边受气了，对不对？因此就留在埃及。那他们也等于说他那个父亲也给他们允许让他们留在埃及，这是原来亚伯拉罕他已经看到异象，说你的人民会在埃及住，然后会压迫，会把他带出来。这个家庭这个异象一直传下去，一直知道在埃及没有关系。可是他们的眼睛定着是迦南地，看到没有？因此，约瑟临走前的时候讲的话，还是说要迦南地。OK。那第一点，他们是住在埃及。第二，我又看到这个号码的问题哈，不是问题啊，这是110岁哈，这个又是这个东西。我们上次看到雅各的年纪，我们现在看约瑟活了110岁，又加这个号码。亚伯拉罕是175岁，是7×5，square 中文怎么翻的？五平方，对不对？然后 Isaac 以撒是那个180，是5×6平方。雅各是3×7平方。约瑟呢，你那个一就算掉是5×6平方当7平方。OK， 等于说你看到前面一个号码是753。下面就一其实没有关系，因为你就是 multiply 没有用，对不对？然后是567 square， 现在是他把约瑟把全加起来了，等于说到这个地方的约瑟算是一个这个故事的结束，对不对？我们这个结局你不能下去嘛，有7531就没，后面就是 negative one 了，对不对？就不行了，对不对？因此，而且他就把那个5 square 6 square 7 5平方6平方7平方全包在一起，那算是一个 conclusion。因此呢，因此我说我还是说这号码很好玩，在创世纪里的号码很好玩。他是不是故意的，谁晓得？有人可以找出这些 pattern， 对不对？有些人你说看圣经看太多了，不会，我不知道。他们有些人研究这个，因为他们知道在旧约里头写圣经的人，他们用号码的用法跟我们不用法不一样。你知道这个我以前谈过了，你在那个马太福音刚开头的谈那个耶稣的家谱，每次都是14代，对不对？因为14是大卫，大卫的名字是他的意，他的大卫，他们的没有那个numeral， 因此他们用字母来当号码。OK， 那我想好了。
这个就是我只给你一比喻，很简单。我不是大卫，大卫是 D W D， 因为他的母音 David 那个A 和那个 I 的声音不写。OK， 他们不写那个母音，这是算什么？这个 consonant 知道怎么写吧？子音。子音啊，对对。OK， 那等于说是三个字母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D 是他们的那个 A B C D 是 alphabet gamma， 这是第四。我们也是 A B C D， 也是第四，其实很相像。这是第五。OK， 不对，第六。不对不对，第二，这是第五，这是第四。调是十三还是十？十三。十三？那以前那个马太福音是十三？十四？这不对。对，是第六，对不起，搞错，字母忘掉，少了一个，糟糕。我是我想英文，你知道 ，A B C D E F G， 不对，是英希伯来文是这是第六。你知道，因此加起来是十四。因此，你看马太福音是十四、十四、十四。耶稣是大卫的儿子，你知道，因此等于说这个他算号码是有这个意思在里头的，有这个号码的意思。那我们在创世纪里头，我们看不出这个你刚说我们没听见 D W D 的大卫的名字，对大卫的名字，对，因为他马太福音十四、十四、十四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大卫嘛。马太福音这个十四马太福音刚开头是那个家谱嘛，耶稣的家谱。你看看加百列第一章，他是然后是从到这里到这里是十四代，从这里到这里十四代，从这里到这里十四代，三次十四十四，对不对？所以他们故意把那个家谱弄成分成十四代，弄了三个，对不对？才到耶稣。然后他们在算家谱在算名字的时候，算这样算法，好像还多加了一个名字，为了把那个十四弄对。他们写这东西的时候跟我们的那个看写法不一样，知道？那我只是说创世纪里头我们现在看旧约的时候，尤其是号码的一些的意思我们不是很清楚，对不对？有这个人找出来这个 pattern， OK， 蛮有趣的，给大家讲一下。可是他真正的意思我想我们还没有完全了解。 OK， 三代的子孙在旧约里头是一个神的祝福啊，诗篇，然后箴言，还有以赛亚书，然后他是约瑟看到以法莲第三代啊，他看到那个马拿西的儿子的孩子们，然后呢，约瑟对他兄弟们说，兄弟这个字可以当作亲戚。如果是讲兄弟的话，他可能有些兄弟还比他活得久一点，像比亚明明他年纪小一点嘛，对不对？就可能还活着。其他的可能比较大一点，大多一点就没有活着，不知道，不注重。神一定会看顾你们，这个是雅各走之前也跟他们这样说的，对不对？神会看顾你们。然后呢，重点在哪里呢？启示给应许给亚伯和以撒，雅各之地，你他会带你们回去，这个地一定会回去的。OK， 然后呢，走之前要把我的骨头带回去。这个在出埃及记三十三章十九节，他们就写了摩西把这个约瑟的骨头带上去了。然后约书亚记二十四章三十二节说他是埋在世间。OK， 你说这个他是这个故事这个地方，在约书亚记和出埃及记的把它完全解决了。这样一谈的话，我们马上看到这结局这一节创世纪这本书是一个没有结局的一本书，对不对？这本书不能算是一本书，因为它的 ending 不行啊，ending 很有问题，对不对？你可以说是一大段，我们叫谈 trilogy， 我们是说一本很长的书可以分成几个大段。那创世纪这边是一个大段结束了，因为下面一段故事开始是四百年后的事情，因此我们开始一个新的故事。可是这个原来这个大故事呢，绝对没有结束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了解，创世纪这本书是不完全的。OK， 那我们会很快看到，不只是创世纪不完全，整个旧约是不完全的。那我们开始谈这个创世纪的那个整的那个整本书它的大纲，然后我们这个星期和三月我们会把它的几个主题看一看，复习一下。我开始这样之前有没有什么问题？这背后这五节，就是好像为什么不像他爸爸一样直接就完掉？这个很好玩，很有趣，他没有这样做。我想是没有人有这个权利这样做，你知道，白他爸爸是约瑟可以做得到的。他是宰相，他可以做得到。这个时候你能把你把埃及的宰相埋到迦南地，不行，埃及人不会放，
对不对？而且谁有这个权利可以说我们把大家弄去跑过去那边？你需要军事保护，对不对？你需要柴，你需要多少的货量带去？等于说这个东西要去那边再回来，这是花时间的，好像两三个星期，对不对？这个时间要去那边好好的做好，那是不简单的情况，因此我想他做不到。可是没有这样写，我想是最大原因是，我想是约瑟他们那个法老的家庭不会放过他，算是我们的人，对不对？他娶进这个埃及的那个高级的那个家庭里头了，对不对？那个埃及的人不愿意放他，就是只有他的骸骨出埃及时候带出去，譬如说他的十个兄弟的骸骨都没有带出去，就没有写哈，没有写。不知道，他们能带多少吗？能把多少骸骨保持起来，对不对？约瑟的骸骨要带，其他的没有写他们的骸骨的这个问题，只写很清楚把约瑟的骸骨带了。我想的看法是说，等于说这个 patriarch 这个 patriarch 的领袖是传给约瑟，对不对？以后是当王室是犹大，可是这个现在传你要讲这个几个重要人物的话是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，然后约瑟，对不对？这是传是这样下来的，因此把他的骨头带回去应该是应该的。之后呢，就好像没有这个 patriarch 了，你知道没有领袖了，然后他们就分散各个家族，他们有他们人，没有一个人说是一个 national， 就是一个tribal figure， 是超过你的支派的领袖，没有。一直到摩西才开始有另外这个人，是之前之后中间那段时间没有一个领袖，也不需要，说实在，他们活得好，对不对？活得好。就是这个110岁倒是从这里看倒是确实像是真正的年龄，因为你看他那个三代孙子五代同堂，对对对对对对。有人现在那时候那现在有人活110岁，他是这是那时候也是有，我就说这个号码就是。有没有说雅各死了之后多少年这个约瑟才死的？他那时候死我忘掉他什么时候生子，这个我记不住了。你可以算出来，他们差37岁，对， okay。 他差37岁，那就一块死了。因为他俩这时候他活的也差活37，活的差37岁，对吗？他37岁生的吗？不对吧？这我不太记得了。147跟110嘛。哦，不是，他是说什么时候生的？哦，什么时候生的？对对对，约瑟是那个雅各几岁生的？那是37岁。关键我是就是雅各死了之后多少年，约瑟死了？这个我不知道，我们得重新翻一翻，算一算，对不对？他是，十七？不对，不是37岁，像是。不对，他是在他们在埃及住了，埃及住了17年，之后之前20年再加17，你说雅各死的时候，约瑟是，17，34加20是54岁。雅各死的时候，约瑟54岁。约瑟54岁。对，因为他17岁被卖到埃及的，埃及。待了20年，再过去17岁，17年才与他雅各才死。那他这次，那他是不是90多岁才生的约瑟了？对吗？他死的时候147，约瑟才54岁，那么他93岁的生的。这个也有问题，这个我不知道，这个我不太清楚。他很年纪蛮大了。说起厉害。这个也不对。不会。他娶完太太以后就一直生嘛，对啊，接着生，对，不可能97岁才生的他。可是他说他17岁的时候卖到埃及，对不对？他埃及待了多少年？不是20年吗？待了20年。然后20年以后，那雅各又在埃及住了17年，是才住了17年才死，他就死了。那不就是54、54吗？对不对？就算是54了，这是我这样算的。147，所以雅各是130岁的时候到埃及的，对不对？他活了147，对，130到120，对，埃及，对，137，那110，对，那就90，这真的是90几，这个我不知道，这个不太清楚，我们这个号码没算对，我不太知道怎么弄法的，但是一定超过37岁，对对对，他是年纪蛮大的，他这个年超过37岁，对吧？他是年数字还是我觉得里面有特殊的意义，他是年纪大才来子嘛，因此他喜欢约瑟，附近我们上次谈过了，他已经是到那个情度，他不能出去牧羊的情度。我们谈过这个问题，就是说约瑟生了，他就正好对了他不在外面做事了，他回来了，因此就跟约瑟长大，
约瑟看着约瑟长大，其他的孩子呢，他在外面忙，孩子在那边长大，因此他跟他们孩子不是很认识，因此他喜欢这个。他那个作者讲得很清楚，他是因为他年纪大，因此喜欢这个孩子，而不是说这个约瑟特别好，你知道？这个作者把写得很清楚。你刚怎么算？你说那个雅各死的时候，约瑟五十七，就是17年的事。他在我们谈约瑟从是17岁卖到埃及，在埃及待了20年，然后他们才来，然后他说那雅各在埃及住了17年再死。哦、，OK， 对，是这样算法的。我那20年可能算不对，是不是他是住再长一点？我不知道。他在埃及到好像不是20年，我们上次讲的是，对不对？可是这个20年可能是这个 elastic， 你知道吗？多加几年，这个我不知道。我们得回去重新算算看哈。我觉得他那种样计算，这个岁数不是按现在这种科学的这种准确性到。但这个110岁倒是挺像的，你看古代人110岁差不多。说号码，但你要活到110岁。你说号码在旧约里头有别的意思，对，号码有别的意思。我们拿号码当号码，他们拿号码当神学。对，因此他们写书有不同的意思在里头。对，那我们看不懂，因为我们那个解释那个 key 已经丢掉了，因此有些地方我们知道，有些我们看不懂。那因此我就是很，我说我你们谈这东西我不知道怎么办，因为他一定他的意思在里头，因为他们那时候人就会了解，你这样说哦是这个意思啊，懂了。可是我们是3000年后的事情，就3000年就差很多了。OK， 我们继续研究，因此圣经才继续研究的故事，因此我们现在旧约学的还在学，对不对？新约学者也在学，旧约也在学，我们继续加油。好，还有什么问题没有？刚才我可能没有听到，那个盐粒怎么算过来的？5平方、6平方、7平方。这是他们有人计算的，这有一个、有一些做学者，他们说，你看看这号码，175是7×5平方，然后呢，雅各是5×6平方。对，怎么来的？就为什么要这样来说？不是，他们就在那算嘛，因为他们说一个是175，正好是175，一个180，一个147嘛。你说这我们只有那个号码，不知道什么意思。对，只有那个号码。你看，那175、180、147、110，对不对？正好这么数学，有人就是找到这个 pattern， 对，他们说，这一种说有人，我说谁？有人看圣经看太多了，你知道？他你说你怎么从175、180、147会找到一个 pattern？ 他们就找出来了，然后有这个 pattern， 说 OK， 这个 pattern 有没有意思？对，意思哪儿？我们对不对？我们就不知道了，对不对？我只说，你看约瑟这个5 square、6 square、7 square，这好像是把前面的三个结束掉了，等于说是一个 conclusion。你那个5、7、5、3、1那个 pattern 到一直停下来，不能再下去了，对不对？因此这是个结束。说你说这是 patriarch， 这是几个重要人物的以色列的这些老祖先的这个故事，在约瑟停下来了，是这个意思。然后他也把他们 summarize 5、6、7，他把包括住，包括起来，就有这个你看可以看出来。除了以外呢，实在不知道他为什么选这些号码，你知道？或者是有没有意义都不知道。这个作者是他这个号码是故意这样子的吗？还是说这个学者？碰上了，我觉得更像，因为如果说是这有什么意义的话，那有点 mystery 了。圣经为什么不直接讲出来用这些数字来？那是因为原来的读者和读者都知道，这是我看法。你说我们现在写书，很多东西不写进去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你就含在里头了。你再过1000年读我们书信，是什么意思？他会考虑很多考虑哦，你们这些人这样写法是这个意思，对不对？但是为什么这样写？你知道，有些人会而且会看不懂。如果我们说，他们这个人他出去是像铁塔尼号一样 ，OK， 那意思什么？他是马上出灾祸，对不对？他的政治的那个行为是像铁塔尼号一样。那他们古那时代过1000年读这本书，这个是铁塔尼号，铁塔尼号、哦、我们查过以前是他传承的，他这个人是不是传承了？他会搞不清楚，你知道他我们很容易了解东西，他们不了解。他这个情况是一样的。我们现在读那1000年、3000年以前的事情，我们不容易了解他们的用作词，他们的尤其他们大家都知道的东西，他们不用说了，不用写，我们就不知道那些东西。这是我们用现代的数学符号去描述过去的事情。过去的时候还没有平方这个数学符号呢，也可能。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平方，我不知道，现在都不知道。他们有没有这个 square 的 idea？ 这个我不知道哎，这个你得找数学的历史的看一看，因为我知道他们那时候那个天文蛮发达的，在尤其在波斯的巴比伦那边，在这个时代天文很发达。
为什么？因为天文是给你就是星星嘛，星星可以照那个，可以让你知道未来，因为他们看星星看得很厉害，他们看星星可以找出各种 pattern， 对不对？你星星什么的位置在什么地方，他们在画，一直在计算，因此这些方面他们很有。数学方面我实在不知道，这个再找个数学 history and math person， 他可以讲说的平方是什么时候发明出来的。但这种规律确实是存在的，不管用什么手段来描述。对，我们这样讲，五平方就是五乘五嘛，五乘五，七乘五乘五，五乘六乘六，对不对？三乘七乘七，对不对？也可以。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我上次发给江南团体一个 PowerPoint， 里边就是数字，很微妙的，就是最后总结就是。神爱是一个什么数字？把它整个数字全部混一下，我到时候再发给大家看。哇，相当奇妙这个数字东西。对，我想这不是一个神，就是数字游戏，可能背后的意思我们不知道。这有点像那个圣经里边666的这个一样的。对，你有的号码在，对，有他们有人说号码是有意思的，对不对？有人说666它是有特别的意思在里头。有些人是讲这个罗马帝国，有些人不知道。但是这个问题是。我们不了解，他们懂，我们不懂。对，因为圣经里面专门把这个尤其是启示录，其实是故意写让人不懂，因为它是一个 code， 因为那时候罗马帝国的压迫基督徒，因为他们写出一个启示录呢，他就会用一些让罗马帝国看不懂的东西，因此罗马，他说是巴比伦 ，OK， 巴比伦七个山，谁有七个山？罗马有七个山，可是如果你写巴比伦要被毁掉，罗马不会找你麻烦。你知道正是压迫，对不对？因此我们可以写东西让大家都知道意思，可是那些罗马帝国看不懂，他们就不会找你麻烦，不会惹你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反叛的一种做法，这是我们是被压迫的这种做法。因此我们现在2000年以后又看不懂了，明明写着巴比伦嘛，是罗马 ，OK。你怎么知道是他们的书这样写的？你这问题在这里，知道很麻烦。你说是哪一本书？是启示录，启示录，启示录，他会审判到巴比伦。为什么谈巴比伦？巴比伦是早就没事没亡国了，为什么就是在启示录谈巴比伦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就很多人说预言说，哦，要巴比伦要飞起来，知道哦，现在很多人都这么认为，对，因为他们直接看嘛，他们看那个字写的巴比伦嘛，是他没有想过说那时候人写巴比伦是意思是什么，他们就说现在不是那个对伊拉克就是那个，对，他们就看着那个预言讲现在的巴比伦，没有想到那时候写的巴比伦的意思是讲罗马。哦，这个问题在这个地方，我觉得我们解经的问题是要把那时的情况抓住。中国现在经常有电视剧讲现在东西，不讲现在 ，OK， 对，讲以前的，讲皇帝清朝皇帝其实就讲现在。对，电视剧很多，对，很多都是这样子，利用古。利用古代的故事来讲现在的故事，可是因为你现在故事不能讲，因此你用古代的把它讲出来，这是大家经常用的做法。这个那时候也是这样，圣经也有这样做法，这是很经常发生的事情。OK， 这还有什么问题没有？我们号码过跳过去，我们开始重新看一下这个这一章 structure of Genesis 是 Genesis 的结构，我们是第一天开始就把这发出来了。那大家第一天在的是有些在谁在？就是我们第一天开始创世纪开始的，这是有三个人在。OK， 那等于说这算是给你重复哈，这是重复，其他人是完全都是新的。OK， 哎，我有个问题，就是刚才没有问，就是那个他埋的事件来的，不是跟那个亚伯拉罕埋的一起。事件是给他特别的地，记不记得那个雅各说事件我给你啊，因此把事件特别交给约瑟，因此他就埋在他的地里头啊。因为约瑟究竟还是一个派的人物。他是分支派，你把他放在里头的话，他讲那其他人怎么办？你说支派是分开了，因此这还是以后是分开的。他没有埋在那个雅各的那个老地方里。OK，